哎，小杰今天要带我去哪？带你们来看国六旁的一间农舍——青漾森林。现在里面都是处于毛坯的情况，芝麻开门。来，我们一进来看到这边非常大间的客厅。来，然后我们这边的话就是厨房，浅显易见啊，还有一个预留中岛的管线，厕所。 孝亲房，然后这间特别是说它孝亲房它是做套房的，这边看一下，有没有进到？那这间开价是多少？3280，3380才对，上2楼。来，然后现在我们上2楼然后它2楼的主卧室就非常大间，做整层主卧的，没有啦，一半的整层主卧，然后也是套房。厕所很大间呢。对啊。